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的视频，我是峰峰。哎呀，讲话有点吃力那个。咱们现在进行西瓜视频，西瓜培类嘉年华打榜的第一阶段海选，也就是咱们的短视频海选。感谢所有风战队、所有西瓜视频的好朋友们对峰峰的大力支持啊，给我们投了很多宝贵的一票。那很多好朋友们都不知道这个投票，今天投这个视频，明天其实还是投这个视频。今天呢，在这里呢，我们再给大家把这个规则，把这个投票的技巧再跟大家分享一下啊。我们先从手机一步一步的教大家今天、明天、后天如何投票。谢谢。昨天呢，进入咱们的打榜第一天，获得了非常好的成绩，也感谢大家。那昨天的投票，可能很多好朋友们知道昨天投，但今天该怎么投，很多朋友都是不知道的。我同样的，在咱们的西瓜视频，不要用今日头条啊，还是用西瓜视频这个 APP， 西瓜视频点开，登录咱们的账号之后，然后呢，在这里，搜索一下农人 DJ 峰峰，我这里现在正在直播嘛，对不对？农人 DJ 峰峰，好，咱们搜索一下出来了之后。点击名字进入到我们的主页，在我们的主页这个置顶的视频，我的热爱这个，你昨天咱们投的是这个视频，今天投的还是这个视频，明天投的还是这个视频，后天投的还是这个视频，所以咱们点击进去比想象的要难千倍万倍啊。好，然后同样的点赞这里还可以再点，我今天已经投过了哈。评论还是在这里，咱们一样评论，发弹幕还是在这里，咱们一样的发弹幕，好吧，就跟昨天是一样，只是一直都是这个视频，其他的视频这一边的都不用投，就只投这一个视频，就只投这个，目前哈就只投这一个视频。同样的三个步骤，点赞发弹幕啊，还有评论啊，这一边三个，这三个步骤，这些是弹幕哈。这么多加油，真的特别感谢，特别感谢咱们风战队的好朋友们。好，咱们这是我的这边，我刚才看到还有这个农人李先生的，还有小灰灰的，小灰灰的也有，咱们小峰峰跟小灰灰的也有啊。点击进到咱们的主页啊，也可以在这个位置，它没有置顶啊，点击咱们打榜，在这个嘉年华的这一边啊，点击这个位置，咱们有个点击查看，然后它在这个区，小峰峰，哎呀。第一名呢、他在这个区亲子啊，这边是 vlog， 我们的趣味游戏知识，这边往这里滑过去，亲子这里，他在第一个，然后互动助力啊，互动助力，这也是同样的这个视频，同样的步骤啊，点赞啊，弹幕跟评论，他的视频我看一下，在主页视频，这个视频就是了啊，家人们啊。就是他首页的第一个视频，也是第一个视频，或者咱们直接搜索小峰峰和小灰灰，咱们直接那、这里有一个西瓜 play 的时标，直接点击进去，然后就可以进行投票了。这个视频就是这个视频，谢谢大家，主页这里的第一个视频啊，回头把它置顶一下。回头把这个事情给他置顶一下，小峰峰有一个赶海梦，这个视频投票啊。我们这边其实还有很多像咱们农人李先生、蛋炒饭先生、农人正锅家人们，如果有多余的票的话，可以往这边投一投，还有我们的亮声啊，都是好朋友。其实这个你让我往哪一边去说呢，也不好，你说给这个投不给那个投，给这个点名不给那个点名，朋友太多了。然后的话大家自己有自己的想法吧，自己有自己中意的那个，自己心仪的自媒体创作者，有自己心仪的主播，咱们就喜欢给哪个主播投，咱们就给哪个主播投，这个不强制，也不会去要求说你一定要给谁投，你一定给谁投，这个不会，咱们风战队的家人们都不会。感谢大家，谢谢啊，这就不一一点名了，也不一一说给谁了哈，希望大家都理解，感谢所有的好朋友们，谢谢，再次谢谢风战队的家人们，打榜真给力，谢谢大家，谢谢你们，我们一起加油，不管最终名次如何，努力过后就行了。好，就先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把视频做了，咱们就继续打榜加油，拜拜。